红老师您好，春节年货在一线过年的时候，商店、饭店都过你们收集所以要在春节以前买好。春节是吃的用的东西，卤肉、菜、糖、水果、新衣服、鞭炮等这些东西都被称为年货。 买好这些东西以后，就要开始忙着准备吃，需要记的年夜饭，除夕，经过年前的忙碌，终于到了除夕，也就是人们常说的大年三十，春节是个亲人团。 住的节日，这和西方的圣诞节很像。离家的孩子，这是要回到父母家，全家人坐下来，一年一饭，聊天、看电视，到了明天，大家一起放鞭炮。 就新年的到了，拜年，拜拜年一般从家里开始，第二天早上，也就是农历的一月一号，王们必重从要先向长辈拜,拜年，祝福长辈健康。 结束后，长辈一般要把准备好的压岁钱给晚辈，再给家中长辈拜晚年礼。后，人们就出门给邻居、同学朋友拜年。见面后互相祝福。 过年好，新年好。饺子，饺子是春节不过不过个需求的节日。视频饺子一半要在年三十晚上编，编以前包好，等 <laughs> 到明天的是后续再包饺子是人们常餐。把 行，陌生找的包金钱，已知道这些小姐的人叫谢信云的人。新的一年，的生生活会更幸福快乐。新年，过年的时候，人们把季节节好或者买来。

剪、剪下加上胡子，胡子表示幸福、幸运，人们常常把福到道天贴保鲜福到了。